我已经盯了好几个小时了，应该是没有人。你干什么的？吴振峰，见你一面真不容易。别再打了，你把他弄死了，你怎么跟二两个交代？人已经找到了，是。于大夫，谢谢你啊，亏得你反应快，不然我们真麻烦大了。哎，这就应该的。你当时给他用了什么药？地西泮过量，静脉注射福马西尼。你怎么知道是地西泮过量？我听护士说，药物的种类有很多。这，我这不是经验吗？啊，这事我只能应急处理，幸好就赌对了。你之前认识他吗？之前我就给他看过。怎么认识的？他爸知道他有这病，又不敢送到戒毒所来，所以就私下拜托了好几次。哎呀，我都跟老万说了，我说这样根本救不了他，可他偏不听。这其实也是挺可怜的。多久了？快两年了。陈宇，我跟你说，这也就是你，你可千万给我保密啊，要不然我的医师证可保不住了。刚刚已经核实过了，丁医生的开单记录和云和县第一人民医院出库的药物剂量是一致的，没有过量，交接的医生和护士都可以作证。我刚刚还调取了病房的监控，陈宇使用的是一次性的注射器，也就是说过量的地西泮药剂只能是之前准备的，但是戒毒所内的地西泮药剂没有减少，包括医师办公室内的，所以基本可以确定过量的地西泮药剂来自于戒毒所之外。陈副总队，万萌萌现在已经陷入深度昏迷，为了保证她的安全，我在申请是不是考虑将她转移到昆都戒毒所进行封闭治疗。同意。鉴于云和现在的复杂情况，我马上联系昆都戒毒所，你们尽快完成交接工作。是，啊，吴振峰有消息了。木雕厂法人代表郝东，真实姓名李显栋，李林凡的儿子。3年前和王一坤一起回到云和，化名郝东，开办了木雕厂。二两，真实姓名 M， 境外人士。孟卡的骨干人员，在野人山拦截王一坤车的人就是他。通过对取证视频的分析，在查厂案件中，在边境和吴振峰交接货物的人也有可能是他。再看这一张，琼姐，孟卡的另一个骨干成员，真实姓名李一琼，我省梅河市人。2000年随父亲出境后便很少回国。目前了解的就是
就这么多。好，这几张脸现在已经清楚了，我已经上报省厅，请求国际支援。这照片怎么得到的？拍得这么清楚？先不，我们下一阶段工作的重点就是查清这几个人的真实身份。大家要是没什么疑问的话，赶紧去忙去啊！对了，刘姐，这是关于王一坤命案的账户信息，犯罪证据已经整理出来了。好，云姐，王一坤的证据链接已经基本完毕，我申请再次提审他。嗯，开花，哎，想知道万萌萌的情况吗？她怎么样？她到底怎么了？经过抢救，保住了命。但是她还没醒，就有人跑进了医院，想要刺杀她。你应该知道。是什么人想要杀他灭口吧？我早就跟你说过，萌萌那是个累赘啊！你能藏得住他？你告诉我，你能藏几天？你藏得了几天？他们第一次没有成功，又对万萌萌进行了第二次的刺杀。你说什么？你们警察是干嘛吃的？你们警察是干什么吃的？把你知道的都说出来，我们还能救他。说，是什么人想杀他？带回来，罗先生，罗先生，看我干的，先生，二二两，这是东哥，稍微客气点啊，稍微，东哥，稍微客气点，二两，二两，罗先生，风水轮流转啊，东哥，今天能光顾我这儿，不容易。二两，二两，敢到孟卡来，记得你干过什么坏事？骨头吴振峰查查还有什么？啊？需要我提醒你吗？就这样。二两，你听我说。走，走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没事，好走。走，走，二两，你给万叔的面子啊！什么事儿不能谈呀？二两，真的，好走。没事，好了，别着急。走，二两，这么多年交情了。二两，你不能这么对我说。二两，啊！醒醒，你女儿。二两，你给叔个面子，你给我个面子，听我说。二两，你听我说，万叔是讲义气的，你得讲义气。二两，有什么不好谈的？王哥，你说怎么跟你说的？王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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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王哥。
曹操！王一坤，我告诉你，你死罪。你知道死刑犯上刑场前都什么样吗？他们平时都跟你一样，什么都不怕。但是到了上刑场那天，每个人都哭得像个孩子一样，希望看到自己爱的人，或者自己在意的人。可惜，已经晚了。我希望你还能见到他。曹操！曹操！他们放开！他们放开！躲开！二爷，外叔跟你这么多年的交情，我求你一件事，先放了，什么事儿咱们都好谈。这么多年的教训，帮咱叔叔，好不好？把他放了，啊！二爷，别来了，别来了！住手！你们住手！你们要埋他，先把我们和他埋了。老万，跟你说吧，我就是东哥。那么这个人是谁？郝宗就得是东哥吗？你们警察就这点智商？是李林凡的儿子李显栋。这个身份够吗？那又怎样？我跟你说了，我才是东哥，我才是东哥。李林凡把 K 给的是我。李林凡跟你什么关系？我是他意思。李显多跟你贩毒吗？他不知情，他早就被我义父送出境了。什么时候？20年前。为什么把他送出境？那时候云和另外一个贩毒的抢了我义父一笔生意，我义父决定杀了他全家，结果那个人逃了，只杀了他老婆。3年前，在我杀了吴刚替我义父报了仇之后，是我杀的吴刚，是我要窃听我义父的 K， 都
都是我干的，警官，跟林晨就无关。老万，对你我们可以既往不咎，只要你愿意，我们就是一家人。你们是真的想弄死郝东了？他现在已经走投无路，你实在是没必要再活着的。不行，放了郝东。哥，你怎么突然要我小时候照片啊？那个组织上最近搞个什么联欢活动，说是要我小时候照片。我哪有什么小时候照片，我想着就上你这儿来看看有没有我俩小时候的合影。我翻翻啊。你要什么样的照片？我帮你找啊。啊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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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自己来自己来，没事啊。他们要求还挺高，我找找。这是小时候来看你那个琼姨吧？怎么了？这张照片我带走啊。你要他干嘛？拍的多好啊！给我，给我。那个，我再找一下咱俩的合影。啊，我找再我再找一张啊。这张可以。这两个人认识吗？我说警官，这俩人你不认识吗？吴振峰没跟你说吗？啊，孟卡的保护伞。陈宇是吧？我三年前真该弄死你，要不是你，孟卡根本就不敢踏进去。就凭他一个吴振峰，没你，他早死了。到底你是孟卡的保护伞啊，还是吴振峰是你们的人啊？我不知道你在怀疑什么，你怀疑我走路是吧？你哪一次是亲眼看到我走过独木？哪一次不是我点给你的？我在做我该做的事儿，你还记不记得你在我爸坟前说过什么？你有真正相信过我吗？孟卡和 K 厮杀了这么多年，是时候该了结了。可以。但是有些事情先说清楚。三年前打死杜森那颗子弹其实是为我准备的吧？是。
去吧。李林凡不守规矩，坐地起价，我们也只是想给他一个教训，对吧，老板？当年是你找到吴刚，因为他干净，你相信他一定会把李林凡走后的事点给公安。开快点！人算不如天算，没想到当天李林凡自己押车，被公安打死。当年于总答应过你，事成之后让你顶替李林凡的，只可惜啊，东哥回来了，太不是时候。郝东依旧是东哥，听不明白？三年前，你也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结局会是这样。我要是知道结局是这样，我绝对相信。别老拿这事儿压我了，行不行啊？多少年了，你们真的是在帮我吗？你们不就是想为于总找李林凡报仇吗？郝东，那是因为你爸杀了于总的老婆啊。有句话不想说，我说出来以后把脸就撕开了，那生意就没法做了。李林凡的死我们都有责任吧？孟卡跟 K 的恩怨，这是重点吗？我们如何在警方发现我们之前知道他们的动向，这才是当务之急呀！吴占芳，你跟陈宇到底什么关系？他是我兄弟，是我在云河的保护伞。真是你的保护伞，还是什么别的？琼姐，我建议你们查查他。今天倒霉的是我，下一个就是你们。有其福，必有其祸。郝东。孟凯的家事用不着你来操心。陈宇，你觉得刚刚王一坤提到了吴振峰，到底什么意思？安然，你先上去吧，我想一个人静静。嗯，
没你吴振峰早死了。要不是你，孟卡根本就不敢打进来。就凭那个吴振峰，到底你是孟卡的保护伞，还是吴振峰是你们的人？这照片怎么得到的？拍得这么清楚？相公，吴振峰这条线，贵翁。陈宇，我现在命令你赶紧回来。你上次好不容易从万达办公室弄来的资料，查清楚没有？没查清楚，接着查。吴振峰的行踪，你不用操心。林德赞，为了帮你，我已家破人亡，云和也无法再待下去了。如果你对我还有一丝的愧疚，替我安葬我爱人，照顾好玲玲。林德赞，我早就不帮你打听消息了。你忘了你妈妈怎么死的了吗？啊，你忘了爸爸在境外逃亡了十年，没有办法陪伴你，都忘了吗？我欠他的，但说到底是你欠我的，你欠我们全家，欠我们这一条命。我的茶厂你烧了，你早就扑空了，是不是因为我找人到蒙卡厅打听过吴振峰的消息，他们报复我？给我一个警告，或者说，是给你林德赞一个警告。哎，陈峰总队，是我。我想向您汇报一个情况，我觉得有必要调查杨兴权在境外十年的经历。杨玲什么反应？我不确定，我不知道。正好你俩也在，过来看一下。
我查了李一琼的账户，经过比对，和昆泰修船厂交易的海外账户，在3年前和李一琼也有频繁的资金往来，之后停了3年。值得怀疑的是，就在茶厂被烧的前几天，那个海外账户给李一琼打了一笔钱，紧接着李一琼就把这笔钱转给了光芒山开发。万和达拒绝了，他还是不肯放弃合作，而且他们也不清楚云和目前的形势状况，不知道国安到底查到了什么。既然杨兴权跟孟卡有联系，吴振峰跟杨兴权什么关系？如果杨兴权坐实了，那他俩之前都闹成那样了，他是演的吗？陈月，把你那份给我，快。我觉得吧，吴振峰在孟卡的地位不高，孟卡让他做的事儿全是打掩护当幌子的事儿。孟卡根本不信他，也不在乎他的生死，所以他才会经常拿我说事儿，对吗？陈宇，在阿蜀全场的时候，他是赌上命找证据，茶厂被烧当晚，他拼了命的想要救鬼手，所以我觉得吴振峰还是可以救的。查账本，查账本干什么？我们最近不是在查万和达吗？他的万和恒公司与其来往比较密切的几家公司，其中有一家就是你爸的茶厂。这是小时候来看的那个琼姨吧？这张照片我带走了。我最痛恨的就是毒品，别的事儿都可以商量，沾毒没得商量。我只希望玲玲跟毒没有关系。我绝不允许我的女儿身边住一个沾毒的人。爸爸这辈子最大的遗憾，就是失去了十多年陪伴你的日子。查一下你爸查厂的电脑啊。你怀疑什么？啊，上次有几个时间点的信息没有拍清楚，想让你帮我再去取一下。点了你爱吃的外卖，来吃点。小磊，我想了一天，你还在跟我走。尽我所能帮你申请戴罪立功，不行，不行，我拒绝他们，
他们竟然都弄死我的！小雷，你自己选，是自首还是我来抓你？舅，别走！我金金洲他们绝对弄死我。你不知道我干了什么？舅，我金金洲他们绝对能把我弄死。舅，别抓我！舅，你把我放了！舅，你把我放了！舅！妈，万秋要怎么了，小磊？万秋要抓我，妈。磊磊，你别急，你就在嘛，把电话给他。啊！姐，开花，什么情况呀？他怎么哭成这样了？怎么回事啊？姐，你不知道，他跟一帮毒贩混在一起。毒贩，云河那边的毒贩还少吗？再说，他交朋友的时候也不知道那些人就是毒贩呀。说到底，还不是你没有替我管好他。你想想，你小时候我是怎么带你的？你那时候就没几个坏朋友。我都跟你说了，就两年，我拿到绿卡就接他出去，现在还剩两个月了。知道，你都不知道他干了些什么。干了什么事儿？不也是你外甥吗？你让他把知道的都告诉你不就行了？你还真把他给抓进去啊？都是自己家人，那磊磊还小，教育教育就行了。就两个月，两个月我就把他接走，啊？万路通公司所有的账目往来你手上都有，查到什么了？我查万路通的时候发现云和一家厂长三年前一直跟他有联系，但后来断掉了。您觉得出了什么？哪家厂长？光芒山厂长。
风之后吹来无尽的风，天之上还是空空天空，脚下路步步沿着初衷，伤和痛是赋予我的光荣。这故事哪怕无人传颂，热血热时刻为你汹涌，总有人和平岁月沉重，都为是燃烧烈火熊熊。谁能看清楚我的背负，唯一的出路是没有退路，压关起腰中为你守护，心深处时光如故人如初，人前难天地为度，以天涯为途，从铭心刻骨脱胎换骨，不回顾也绝不追问。